这个男人实在是太霸气了，居然打起了朝鲜天帝儿媳妇的主意。就在刚刚，翻弄着小早川尸体的宋通义突然一惊，而后跑到李岩身边：“大人，你可知那华服男子是谁？”李岩放下手中热汤，回应了一句：“赤背贴身护卫，此人身份想必不低。”宋通义随即拿出了从小早川身上搜出的勾玉，不可置信地说道：“他是小早川龙井的儿子。”李岩闻听一喜，丰臣秀吉第6军团指挥官的子嗣，如此一来，我等倒是立了好大一个功劳，至少官进一级。说话的同时，李岩瞥了宋通义一眼，表示一路之上他也出力颇多，若论功行赏，自不会忘记他那一份。宋通义脸上一红，显然是听出了李岩话中的嘲弄之意。老刁！急切的呼喊之音打断了李岩二人的谈话。李岩闻声看了过去，笃定说道：“放心，他死不了，死不了才坏事。”伴随着一阵剧烈的咳嗽声，老刁挣扎起身，嘶哑着嗓子，有气无力道：“李总旗，俺把话挑明了说，我不会拖累。”话音未落，李岩瞥着老刁冷声开口，把话挑明了说：“我一定把你带回去。”平淡的语气中夹杂着不可忤逆之意：“你拖着重伤也要把那倭寇的头割回来，是想请赏？为了你儿子吧？”老刁没有说话，而是露出震惊之色。李岩则是看向邓天雄，邓天雄于是接口说道：“朝廷早年有旨，斩倭寇1级，赏银20两；斩赤背，赏100两；100户以下进1级。”李岩似是想到了更深层的东西，开口对老刁说：“你这是不太放心我呀？”邓天雄在旁急忙解释，老刁绝无此意。此情此景令李岩知道是时候说些什么了。“诸位，归营这条路不好走，大伙愿意跟着我，是把命交到我手里。”感受到众人投过来的目光，李岩又继续道：“我这个总旗，绿豆大小的军官，你们跟着我归了营盘，也没赏钱可拿，没军功可赏。咱们那位大败而归的查总兵，估计现在正在明军大营吃鞭子呢。”一浓眉军汉听到李岩的话，张了张嘴：“总旗，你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一路上跋涉拼杀，你扛了多少？我等心里有数。”军汉的话瞬间得到了其余人的响应，大家纷纷表示，若不是李岩，自己一行人早已是命丧敌手了。李岩听着众人议论之语，抬高声音继续道：“我说这些并非让各位念我恩情，而是跟各位立一个军令状。我带着各位归营，不是去送死的，而是博富贵闯前程的。李某自认一身业艺不差，说句混账的话，若非时运所限，那些同为大明所属、自认悍勇的将官，我还真想斗上一斗，瞧一瞧谁才够得上一个将字。”说着，李岩从锅里盛了一碗热汤，径自走向了2位阵亡将士的坟头。今日大败，朝廷绝不会善罢甘休，来日大军压境，就是我等兄弟飞黄腾达之时，军功赏银大家一同分了，我那一份折给今日战死的2位兄弟。话到此处，李岩将碗中热汤倒下，祭奠亡人。我在此立誓，大伙愿意跟着我的，活过此番倭乱，我李某人保各位人人一个器官。众人闻言皆是一愣，而老刁眼神微动，率先开口：“李总旗若不嫌弃，日后有用得上我老刁的，尽管张嘴就是。”而搀扶着老刁的邓天雄也立刻说道：“总旗大人，俺当初说过的话，今天就不重复了。你就是不说话，兄弟也跟定你了。”其他人见状也纷纷站起，用行动表示了自己的追随之意。李岩眼望众人，高声呼喊：“出发！”经过一段时间赶路，就在一行人快走出舍山之时，王生忽然说道：“你们有没有听到女人的歌声？”李岩驻足倾听了一会儿，好像是有，又好像没有。宋通义，这歌里说的是什么？宋通义定了定神，回应道：“舍山女，传闻她是天帝之子恒雄第36个妻子。恒雄在一次征战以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而舍山女在舍山深处一直等待着恒雄。”李岩摸了摸自己完好的脖子，哑然一笑：“朝鲜天帝的儿媳妇，有点意思。”与此同时，舍山深处，女子的声音袅娜散开，只见她拉着一白衣女孩的手，目送着山下人群渐行渐远。